喜羊羊美羊羊懒羊羊沸羊羊慢羊羊软绵绵哼开朗灰太狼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绿草因为我变得更长，天空因为我变得更蓝，老鹰因为我变得柔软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，天再高心情一样奔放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有什么难题去前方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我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事情都爱开心笑容都会微笑，就算会摔倒咱的情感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都会加入大夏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喜羊羊美羊羊罐装懒羊羊。怎么又是甘草啊？不许浪费粮食！再让我看到的话，你们统统给我罚站！谢谢你暖羊羊。不客气。懒羊羊，我们是来让你放哨的，你怎么连家都搬来了？天气这么冷，我不把房子搬过来怎么睡得舒服啊？你们有没有带吃的？没有。哎，奇怪，我明明闻到了食物的味道。懒羊羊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找吃的了。在懒羊羊想吃东西的时候突然出现仙草罐头。一定是圈套。说不定又是灰太狼搞的鬼。懒羊羊你可要小心一点。味道好
好极了。你居然吃光了，说不定有毒呢。快吐出来，快吐出来呀，快啊。小胖子可抓到你了。懒羊羊，懒羊羊会不会出事了呢？该死的懒羊羊！哎呀，不要摇啊，我会晕的。让你得意，看你还吵。哎呦，拉链坏了，得找一把开罐头的刀才行啊。果然是灰太狼在搞鬼。回村里找帮手去。没想到这个小胖子还挺重的。哎呀，真是累死我了。罐头刀，谁要罐头刀嘞？请问你要不要买开罐头刀啊？我就知道是你。嘿，别跑。喜羊羊故意露馅儿，引开灰太狼了。美羊羊，你去那边放哨吧。暖羊羊，我们去叫懒羊羊。灰太狼来啦！依照计划行事。可恶的喜羊羊又让他跑了。还有这只懒羊羊垫底，老婆今天一定会夸奖我的。罐头呢？哎呀，怎么会有这么多的罐头？到底哪个才是啊？
懒羊羊，你太重了呀！原来在这儿啊，把它放下。哎呀，对不起，懒羊羊，我救不了你了。哎呦，算你跑得快。啊，灰太狼上当了！耶！啊！嘿嘿嘿！美羊羊找到懒羊羊了吗？哎，不知道是哪一个。对不起，我不放手就没事了。趁着灰太狼还没发现，快点找啊！还是找不到，怎么办呢？都是我不好。你们不要哭，不要急嘛。我有办法了，有仙草蛋糕哦。在哪？在哪？老婆，我回来了。羊呢？在罐头里边，不过拉链坏了，我去拿工具开罐头。哎，老公，打开了。这是什么？难道是？是微波炉，好像是定时炸弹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真壮观呐！各位同学，吃饭了。村长，今天吃什么？今天改善伙食，吃仙草罐头。